哈，那主要是蛋白质哈，那不管是吃进去的，还是吸进去，还是单纯的皮肤接触哦，都可以产生，因为个人有过敏体质哈，那都可以，这些人可能身体会产生过度的免疫反应，哦，那这个跟免疫球蛋白一过敏抗体有关，那进而导致组织或器官发生过敏性发炎反应，哦，那进一步造成临床上有过敏的症状跟疾病。那一般我们讲有过敏体质时常在门诊有时家属一来就说，哎，你可以帮忙我看一下他有没有过敏的体质那一般我们所谓有没有过敏的体质，我们大部分都会从这几个方面下去看第一个就是看鼻子有没有过敏看有没有过敏性鼻炎。那第二个是看那个气管的问题看有没有支气管性气喘。那第三个是看眼睛有没有过敏过敏性结膜炎。那第四个会去看皮肤看有没有异位性皮肤炎、荨麻疹那接下来会看肠胃道是不是有过敏性肠胃炎比如说有些人吃了一些东西会过敏吐拉肚子甚至有的比较烈会结血便会从这几个部位去探讨。那接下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气喘是什么一般我们讲的气喘，它有3大含义第一个，它是一个呼吸道慢性发炎的反应第二个，它是反复发生呼吸道阻塞现象。那如果发作轻微的话，它可能不用治疗，自己可以缓解症状。那比较厉害的话，时常需要药物治疗才可以缓解症状。那第三个就是它气管比较敏感对某些刺激因素过敏源或者一些其他一些刺激因素，它会呈现气管高度反应性状态我们一般讲的气喘，主要这3大含义。那什么叫气喘那这个是正常的呼吸道那气流是畅通的。那气喘的病人时常我们会发现他他气管里面上皮组织有发炎肿胀的现象那久的话上皮还有肌肉会有增生那尤其在急性发作的时候，可能支气管平滑肌会收缩造成气管管腔狭窄那狭窄比较厉害，就有时候临床上会产生咻咻咻的声音那一般我们比较常见气喘的症状只要有3大症状第一个就是他比较大一点的小孩，他会说我呼吸困难胸闷。那有一部分是会有慢性咳嗽的表现尤其是半夜或清晨会咳得比较厉害。那比较严重的话，就会看到喘鸣听到咻咻的声音，还是呼吸急促这个是我们一般气喘平常可能会看到的3大症状。那一般为什么会有气喘那一般最多是决定2大因素，一个是有遗传到过敏体质那另外一个就是环境因素它有过敏体质，再加上在环境中断断续续接触到过敏源或者是刺激因子，让它体质慢慢变成过敏体质。那现在是在遇到过敏源还是刺激因素，它可能就会诱发临床上过敏性的症状出现，包括气喘在里面。那一般我们做研究的话，会发现说，过敏体质时常是可以遗传的那据研究的话，如果一般人来讲如果
家族史里面没有特别有过敏体质的话，哈，一般人可能也有1成左右会有那个过敏的体质，哈。那如果父母兄弟姐妹有的话，大概机会就比较增加，哦，可以到2、3成的机会。那父母如果都有过敏的话，哦，可以4成到6成，哦，那父母如果都有过敏的症状，哦，这个小朋友出生以后有过敏的疾病的话，大概可以增加到最多会到8成，哦，我们临床上经验上比较常遇到说，哎，刚好爸爸妈妈哦都有鼻子过敏，哦，比较常遇到这种状况。哦，那什么样的人哦比较容易有气喘哦？就是说，父母亲，父母亲哈有过敏体质啊，哈，包括可能有过敏性皮肤炎、过敏性鼻炎哦，或者气喘，哦，这种情况下，小朋友比较容易有气喘哈，特别是父母亲有气喘，哦，那本身也有过敏性异位性体质，哦，那另外就是说，双胞胎中有1个人有气喘，特别是同卵双胞胎，哦，那另外就是兄弟姐妹中哦有人有气喘，那这个小朋友有气喘的机会也会比一般人大。哦，那据研究的话，比如说刚好爸爸妈妈都有气喘的话，那这小朋友出生以后大概有75%的机会会有气喘。哦，那如果父母当中一位有的话，那大概有2、3成的机会是小朋友会有气喘。哦，那一般我们会临床上会去看，就是说小朋友没有气喘以外，哦，我们就是会去看他还有没有其他过敏性的疾病，哦，比如说他可能有食物过敏啊，可能有异位性皮肤炎，哦，可能也有过敏性鼻炎，哦，那每一个人他可能会得到这个病的其中1种或2种以上，那每一个人他这个疾病发生的前后次序，哦，可能不一样，哦，这个就我们医学上提到了，我们叫过敏进行期，哦。那一般我们怎样诊断气喘？哦，就要从那个病史，还有医学检查，哦，还有实验室检查去诊断，哦。那一般那个病史还有身体检查之后，哦，如果有发现下列的症状的话，我们会考虑是不是有气喘，哦。第一个就是他那个有喘鸣啊，特别是反复出现喘鸣，哦。另外就是反反复复有夜间或清晨，哦，咳嗽，哦，咳到不能睡了，哦，还是咳到吐，哦。那在运动以后发生激烈的咳嗽，哦，出现那个甚至比较严重，就出现喘鸣的现象。那有的是吸到那个污染空气里面的那个刺激因素，哈，就会咳嗽、胸闷或喘鸣。那有的是感冒的时候，可能有的人是他会反复感觉胸闷。那有些人是接触到有毛的动物后发鬼，哦，会反复感觉胸闷或喘鸣。那有些是药物，哦，比如说使用到一些像那个止痛退烧的阿司匹林，哦，或者是那个治疗高血压的药物，哦，乙型交感神经阻断剂，哦，这个也会可能诱发气喘，就是反复会有那个胸闷跟喘鸣，哦。那另外在实验室检查方面的话，我们是可以从抽血检查，哦，还有抽血检查，还有那个皮肤试验，哦，去帮忙找出这个病人，帮忙那个辅助诊断，哦，这个人可能是不是有那个过敏性体质，哦，甚至可以帮忙找出他对什么东西过敏，哦，比如在那个生活照顾上、环境控制上要特别注意哪方面，哦，另外。那个比较大的小朋友、大人哦，可以去验糖啊，哦，看他那个糖里面的嗜酸性白血球的量有没有增多哦。另外，我们可以从那个肺功能检查，还有支气管激发试验，哦，去看他气管是不是比较敏感，哦，也是帮忙诊断确定是不是病人有气喘，哦。那这个是
看一下，这张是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小朋友有那个黑眼圈黑眼圈一般过敏性鼻炎的人比较严重久了，一定会有黑眼圈因为有过敏性鼻炎的人，他有 ONG 到3G 的人，可能同时也会有那个气喘那另外这张是小朋友小时候异位性皮肤炎因为有异位性皮肤炎的人，他是以后气喘是一般正常人的8倍那一般那个这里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那个气喘的那个诱发因素一般我们大致分为2项一个是那个特定过敏源一个是非特定过敏源。那特定过敏源一般就是大家可能听过尘螨这是在台湾最常见的呼吸道过敏那蟑螂猫狗鸟类的宠物还是霉菌花粉这个可能都是会造成那个气喘发作。那另外非过敏源的话，就是呼吸道感染感冒、气候剧烈变化，还是空气污染湿气的味道情绪还是激烈运动、冷热变化太大药物我刚好提到降血压药物那个乙型交感神经阻断剂也可能会诱发气喘那这个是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尘螨的真实的面目那这个是最后一张那一般我们的气喘的诊断这都是从个人的病家族史里面，还有个人的那个病史里面看那个过敏的那个疾病史另外再辅佐临床的症状那另外再加上那个辅助性的实验性检查从这3方面我们去看这个病人有没有气喘那我的讲解到这里谢谢。